止咳化痰的盐蒸柳橙，你还学不会吗？先用盐巴清洗柳丁皮，把柳丁切开1/3，切开后像这样，拿叉子把果肉戳一戳，撒一些盐巴在柳丁果肉上，把盖子盖上，拿去电锅蒸10到15分钟，出炉，炸一炸就可以喝咯。这是什么？很好喝哦。